안녕하세요. 저는 C 그룹 刘雨涵입니다. 如果我在 C 组拿到了 15名以内的名次的话呢, 我就拿着香菜跳哦哦,然后呢在 Polonia 那个 part 的时候呢吃一口香菜,那么如果你想看我拿着香菜吃着香菜跳哦哦的话呢, 那就请给我投票吧,请多多支持我。사랑해요. 拜拜.